欢迎收看86年老父亲早上4点半起床给女儿做早餐、梳头发、送上学的一天。你都甩到我了。明天早上炸鸡翅要吃吗？炸鸡翅。妈妈的屁屁。最近老婆说我打呼很严重，已经影响到她休息了。为了不影响她，我做足功课后入手了这台高颜值呼吸机。它功能强大，而且分贝只有23，比空调还小，有水箱加湿功能，早上起来也不会口干，佩戴舒适不压脸，也不会影响翻身。像完美，你发如雪，纷飞了眼泪，我等待苍老了谁？红尘醉微醺的岁月，我永无悔，可永是爱你的美。分享感动了谁？要明月，爱会皎洁，爱在月之下，忘你发如雪。我等待苍老了谁？沉醉微醺的岁月。哦，两牙月依然憔悴，我举杯，饮尽了风雪。是谁打翻前世灰？惹尘埃是非，言自觉，几番轮回。打完收工。简简单单又一餐。宝，起床了，起床了，手都已经伸过来了。有炸鸡翅，这是芒果吗？对，但是冒出这个芒果有点酸。像完美，你发如雪，纷飞了眼泪，我等待苍老了谁？红尘醉微醺的岁月，我永无悔，可永是爱你的美。我的房间是咋的？爸爸要踮起脚嘞。谢谢。昨天爸爸回来的时候，他车堵了。星期六不下雨去哪里爬个山？传染不了我的。爸爸，我的袜子可以跑。耶，那终于对上了你的头。好，衣服去穿上。又是阿爸我是把他的衣服拍直好吗？啊，他以为我要搓他，太厚了。豆本，啊，去吧，拜拜啊！哎呦，今天那什么东西啊，这么好看。